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尹峰。今天要拍的不是其他的系列，就是游侠生存序章困难模式。我们开始吧。有点那个。玩太久没进入，还是会有点那个呢。我料到有一天迟早会用上的。好了，又回来这世界了。真是久违了。对哦，上次为了找奥利带跑步，发现的。到时候再处理这里吧。我开始变强了。已经到达火花地带了。来，金银之锤上场，钴蓝矿、三铜矿。
钉钉矿，没了，撤退了。不过怎么说啊，这也地带就大。
身体再虚弱，我还是可以再战。
33个。天使翅膀是要花上10金的，所以说等会再修。没掉。被爆超了。完了。开始准备绕跑。不会了吧，还满月。对一下。
这在玩游侠生存时，我也在训练我的闪躲技。看那个阵，我的闪躲技术有进步。打过他，玩最难，玩很难看的。那我们大战。我输了，我已经输了。我完全败了。果然敌不过这个王者。现在的我根本不是。我要再加强了。痛！哎，我果然不行了，无法与他再战。我实力果然还不如他们。
完全被包围了。我技术再好也别用了，他们就是这样讲的。就算我变强了，没有用了。是啊。就是站在人家还是？晃。
找到3桶了。中奖了！我得到了魔法剑带，游侠来了，再度升级了。游侠的装备到手，一样。魔法剑带，
先暂停画面，我们下个画面见。哦，回来了。发生了一些事情，所以说我
选择去钓这个，然后在打怪物的时候钓出双子魔眼的。3把猎鹰，实在有点夸张。哇，不满了哦。看来是做不成。那，就来吧。啊，这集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该结束了。这个游侠生存剧章会继续拍的，放心吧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啦，各位，拜拜。